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玉。我们今天要来打神魔的81到85话。那23章因为比较简单，所以我就合在一起拍了。好，那这边81话是最简单的部分，就是一二三关都是随机的小怪，这边随便手转就行了。那4之1的话，我们这边直接开绿谷。那这里是弓前盾，所以就直接带绿谷队了。那如果你这边那个队伍没有破弓前的特性的话，我会建议你带一张破弓前的卡，因为这里敌方攻击力都特高，很难就是直接靠你的实血挡过去，所以这里一定要带一个破弓前的。那绿谷是弓前，所以就直接手转带走了。好，再来4之2呢，我们这边数字盾直接开绿谷，手消23就直接带走。那这是81话最简单的一话。好，再来82话呢，我们这边直接开左绿谷，然后这里是手消全木，然后记得这里会隐藏轨迹，所以看好再转。好，这个手消全木，如果你的木珠排的分散的话，就比较难转一点。好，然后下一回合我们再直接开左绿谷，然后也是一样会隐藏轨迹，所以要小心转。好，第2关这边直接手转就行了，这个没有太难，就是无视固定 C， 绿谷直接内建，直接手转带走。好，再来3之1，这边是净手消火珠，然后就停火焰地形里面就行了。那这边看你要不要开绿谷都可以，我这边是有开绿谷，当然不开也是可以的。好，再来3之2呢，这边是光强化拼图，因为等一下会开龙克，我们先开右绿谷的2招，然后再开左绿谷的1招，这样子就会有5颗光珠出来了，然后我们再开龙克把光珠撸成强化珠，这样就可以完成光拼图。不然其实你这边直接带个破拼图的龙克其实也可以啦。好，我们这边直接让右绿谷去追打。好，那这个大概就是82话。在83话呢，这边比较难一点，血量要大于8万，我们一次只能带走1只。像这边是水火木嘛，就是净手消木珠，然后手消水火，然后以此类推。然后第2只的话就是净手消另外一只属性，然后不要手消你的那只属性，然后每回合回满血就行了。好，再来第2关，我们这边就直接开左绿谷带走。虽然有那个风化珠，但直接开绿谷把它解掉。然后这边带等于7C 绿谷直接手转就行了。好，再来第3关，这边也是一样，一次带走1只，然后也是补血。像这边是光暗星珠，那我这边就是净手消光，然后手消暗星，然后也是一样，以此类推，然后记得每回合补到8万以上，不然会被炸死。那如果你场上的木珠很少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开绿谷，这样就可以一堆木珠让你比较好补血。好，再来4之1呢，我们这边直接开左绿谷加御茶子的2技，然后加轰的1、2技随便加悲迷糊，因为这边是手消整版，所以你没有悲迷糊的话，随便带一个可以转整版的，然后版面很少珠子的，像遗迹里面的那只哥白尼就还蛮适合的。好，再来4之2呢，我们这边直接开右绿谷2技下拉就行了。
这边是电击盾，那右绿谷的下拉直接无视掉，因为我们上一回合还有轰，所以这里绿谷也是超级痛。好，再来84话呢，我们这边先开一回合的绿谷，这边是净手消公猪。第一回合比较不用怕燃烧了，那第二回合就需要怕了，因为第二回合敌方会把你敲到1滴血，所以你这边就不能碰到火焰地形，不然就会直接死掉。第二回合也是一样，直接开绿谷。好，再来第二关，我们这边继续的开绿谷一回合，然后旁边是火焰地形，这边不需要一定要消5颗木珠在绿谷下方啦，你可以就是如果你伤害打不过去，你下一回合再开一回合就行了。好，那我这边比较运气好一点，就是有一次消到5颗木珠，有最大的倍率。好，再来3之1呢，我们这边就开5回合的绿谷，这边不用像我一样手转哦，这边就开绿谷就行了，因为敌方是自残，所以你转再多也没什么意义。好，这边再转4回合，再开4回合的绿谷，当然你这边要空转其实也可以啦。但是我这边转就是把那个欧尔麦特顺便洗回来。好，下一回合我们这边直接开左绿谷，然后右绿谷、左绿谷都可以啦。开绿谷完之后开欧尔麦特，这个轰其实可以不用开，没关系。开欧尔麦特解暴风，然后这里是手消全水珠，然后一样让绿谷的下方消5颗珠子。好，那这个大概就是84话的打法，蛮简单的，我觉得。好，再来85话，这边是净手消水2回合，那不是固定 C， 所以直接手短就行了。好，那这边就直接带走。在第2回合，我们这边就洗一下技能，然后这边是手消全指定，然后带等于80。我这边是手消指定新珠啊，我不确定你们一不一样，因为看敌方技能好像是随机的。那我这边一直都是新珠。好，然后这边记得洗技，因为3之2会需要开轰的技能。好，然后3之1也是一样，洗一下技能，然后手消9C。好，在3之2呢，我们这边开1回合轰，然后如果你场上水珠很少的话，要开绿谷。那开轰是为了冻结敌方，不要让敌方攻击。然后我们这边存一下水珠。好，那下一回合水珠就变成印记珠了，所以这边就叠珠消水。然后不要手消到水珠就行了。好，再来下一回合，我们这边一样，你场上水珠很少的话，就开1回合绿谷，然后纯水珠。那这边开绿谷，敌方打过来是不会死的。好，下一回合我们这边变成印记珠了嘛，所以我们这边就开龙克。开龙克主要是让敌方的攻击力弱化。好，然后一样继续的消印记水，然后2回合消印记水至少都要消5颗以上。
好，那敌方这回合是不会有攻击的，然后下一回合这边就直接开绿谷进手消水珠带走。那这个大概就是85话的打法，给大家参考。我是阿宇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